Hello， 大家好，我是胆猪虎，今天是 The Small Crew 魔道曲线第十三集，应该是第十三集没有错。好啦，那大家寒假快乐，好像在哪里听过。反正今天呢是没有大人在家，我可以大声的录音的，太爽了。今天这集是魔道曲线的第十三集，如果没有看过前面十二集的内容的话，可以先去点我的播放清单或是上一集的影片。好啦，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魔道曲线吧 ，Let's go。大声讲话就是爽。去应门吧，我觉得自己不可能违抗这个女人。我站起身走到门前，把爪放在冰凉的门把上，转到门把后拉开。我只看一道小段门缝，窥探外头。是谁？还能是谁？当然是要来参加派对的人了。光是从俊的声音，我就听得出来还在甩着尾巴。Shit， 怎么是你？哦，我真的恨你。里面没事吧？有个我没听过男人的声音。俊，又一个，应该吧？只是我想不通为什么要在正门开了一小道条缝，难不成是在进行走私交易？啊，对哦，这是魔道曲家的大门，不是我房间的。终于习惯啊！对不起，我马上。哦，那可不行。Burns 太太从我声音正后方传出来，吓了我大跳。她手搭上我的肩膀一划，示意我闪边。可不能让你们几个无赖往前一步了。Holly 还在时装呢。在婚礼前，我是不会让你们觉得有一瞬间看到她的一丝可能性，不然会招霉运的。Burns 太太语气好像带着些许诙谐，但我也说不准。我们倒不懂在意传统。俊显然不太高兴，在这屋檐下就得留意。先等一下，他关上门，转身睁来张望，然后叹了口气。在最需要 Murdy 的时候，他人又跑到哪里了？他目光盯上了我。你去找他，也让你们还蛮警惕一点。宅子交给我，这几个小子就算悄悄跑去庭院偷看，我也不会太吃惊。好的。我听见有人转过大厅拐角，起初我也是 Ralph 或魔道曲的爸爸，但都不是哦。达丽娜，达丽娜吗？错了。他轻轻点了一下头。艾尔先生，我还以为你在花园呢。为什么这么说？我才惊觉在厕所听见他和他姐姐的对话是不应该的，于是我把头转向玄关。是你妈妈告诉我的。他抿了抿嘴唇。这样啊。他要我去找我们舵曲，好让俊不要看见 Holly 还是怎么样的。确实是他会说的话。我们舵曲已经在花园了，所以不用花时间找他。哦，太好了。你有看见 Ralph 吗？父亲找他去搬一些东西。少了一个要担心的人。好，谢了。要去外头的话，最好耐心等待先生的时机。我们的压力都很大。这说话真说得真奇怪。好。我从一个有纱门的小门走到房子后面，来到玫瑰花园。高围栏阻挡了大部分的视野，只能透过间隔看到一点东西。不过我听见门都去跟 Holly 在谈话。我就是没什么兴趣。为什么？不过是个派对。总之，他朋友要来，没有什么事。跟你有没有关系好不好说呢？你知不知道有多少派对我都想待在家里，都还是写去？这不是重点吧？不对，这才是整件事的重点。如果我坚持的话，还会用孔雀羽毛笔给你画上大大的一笔呢。你又不用承担我这些年所成交的社交义务。他们不会把你送去熟女学堂，也不会管你衣服裁剪或哪个颜色才合身，甚至都不期望你给他们延续香火。 Holly，我只是很好奇的想法嘛，豆曲。你觉得如果我在晚上偷跑出去仓库跳舞，下场会跟你一样轻松吗？我刚是在晚上去买个东西，父亲就要来个全身盘查。我知道你有你的难处。似乎没好气的笑出来。难处？你去个派对都有难处了？我不是，我还以为你平常都喜欢这种做这种快活事，肯定不会放过这种机会嘞。这不一样。我没说一样。
那你就不能做最后一次吗？明天就是婚礼了，每个人都得开心，这事才能成。要是每件事都得完美进行成事，这计划难道没有问题吗？我听他发在类似杂志的东西，再保持一天的完美应该不是难事。再说，难道你有更好的主意吗？我洗耳恭听，我都取陷入沉默。你还是想让大家都搬离这个小镇，没错吧？对，我知道母亲如果看到我在城市过得不错，她也会想搬出去的。父亲大概不用多久也会随同的。那如果他们不想呢？那也是他们的决定。俊或许愿意待在这里一阵子，但我不认为能持续多久。你真的觉得他会愿意把我们全都带走？可能不会，但我觉得会。怎么说？我知道他是真心爱我，也会愿意帮助我的家庭。我是不知道，但是俊他啊，我不好说这一切发生什么原因。反正这过程就是他讲的一半 ，Holly 讲的一半是对的，但一半又好像是不对。因为我们是上帝视角，所以我们看的剧情非常非常的清楚了。啊，对，哎，大家要珍惜好自己的家庭，还是没有这么疯狂的时候。但如果他不想呢？我不认为会真的是，我也是不会去考虑的。我可不像你一样有这么有信心呢，不会成真的。万一成真了呢？那我也只能承受。打扰了。我总是转角，他们两个一齐的盯着我，好凶哦你。Sam， 他要想要干嘛？他语气和平常不同，稍微尖锐。是没什么事，我只是来告诉你们，魏丰夫到了。已经到了，他来早了，好像还带了其他人，应该是 Neil 跟 Rubin。Burns 太太的声音比人来得太快。好啦，计划有变。Burns 夫人在达丽娜的陪同下，如拓荒者一般雄赳赳气昂昂的闯进花园。你的父亲还没准备好招待用品，我也不信那几位男士能坐得住。在你准备好见他们之前，让男孩们先去应付一下。门道士闪到一旁，让他把一个看着就重的篮子摆在 Holly 面前，然后他转过身来。男孩们还不快请走，给书里面留点空间。门道士脸上料有变僵，点了点头，然后看向我，扭扭头示意门的方向。一回屋里，便有一个大吼声从某种略开的门传来。Murdoch， 是他父亲。他先去看大厅的另一端的门，然后通往楼下的门。我不确定我在编辑的时候会不会被这个声音吓一跳。他又被一种吼声吓一大跳，探头望向门廊。怎么啦？来下面帮忙。母亲交代我要去应付客人啊。他们都是大人，会自己找方法应付的。去年冬天的巷子全都被乱动过，东西都被打得到处都是。念错了算了。你有下来动过吗？没有，我不去地窖的。如果不是你，那就是你姐妹们了。这现在重要吗？我说什么就什么重要，听懂没？赶快下来。他看着门廊，门法的尾巴的毛发直立。他看了我一眼。我晚点过去。那我该怎么办？让他们聊天就行了。聊什么啊？当我问题说出口的时候，他尾巴早就消失在门后。我摇着头看着眼前走廊，很难不去发出一些怄气声。大厅传来更多声音，脖子的肌肉有点僵硬起来。我记得 Holly 那天晚餐时说过叫 Neil 的那个人是国会议员，从来没遇过这么重要的人物，顶多也就跟镇长谈过一次话而已。希望我别搞砸，害他提了什么诡异的法案。我越接近声音就越大，但我还不想被他们察觉。要是我们得在这边暂时好一阵子，我得去看外面有没有人在沙漠中划救生艇的。这有旋律的音色是身材丰满的猫，边讲话边用双腿摇动着身子。这就是人生啊，小 Ruby。人生啊，人生。斑纹狐狸扬起尖笑。我是知道你性子比较急，但我以为学医学院能让你改改呢。猫突然狂笑，吓了我一大跳。眼睛一旁是 Nails 那只高瘦的狗嗤之以鼻。
我才不相信这家伙在喝完一两杯前还敢去拿手术刀呢。他声音低沉且严峻，说真的，你现在真记得家小而精致，他是不是受了一身小，我生长家庭还只有自己的前厅大小而已。遗憾的是，我们似乎无法一览全其貌了。猫揉揉眼，频频点头。我是听说他的船规都很严，不过现在我们更像是被丢在码头了。哎 ，Ruby， 这才是一边冰山一角。他是船长，呼风唤雨。那他老公呢？比他老公有影响力多了。要我说，上床时在动的应该不是他。你真敢说啊，没几天就要换变成他那处境的。天下你是很想要啊，小 Ruby。我倒觉得你才该收敛点了。奇怪也不是和说说而已啊，俊俊。虽然你们怎么说，但要小看我就不要后悔。我都觉得说的没错，但我确实不太需要别人提供话题。正合我意。问问那边那位好了，他好像在找事做。慢着，他说的是指我吗？他们从一开始就发现我了？不太好吧，他说的有道理，如果他有事要忙，他早就去忙了，前提是他还派得上用场的话。还是先别管他的吧，今晚的派对有他可忙的了。这话是什么意思？就是啊，什么叫有我的忙呢？啊靠腰尬，我不要看那个剧情啦、啊、我这边跟大家解释一下，我在做每一集的封面的时候会去开 Smoke Room 的档案，然后我每次都会先被暴雷到新的 CG， 然后里面有一段就是我不想去面对的剧情，真的很恶心耶。我上天哪、啊！啊！救命！我们边喝边聊吧。我听见 Madoge 跟 Ralph 说话的声音从大厅传来，松了口气。哦，你们好啊。狐狸走来跟每位男人都握了手，想必你就是 Nell， 那你就是 Ruby 了吧，欢迎两位远道而来。旅行对我来说早就是家常便饭的，我也一样，但实话实说，风滚草我还是第一次见。你们可能不熟悉，但我很重于风滚草的弹性呢。我们也听说过你很有弹性。他们三个大笑起来，而道取轻轻嫂子点一下头，看他讲哪方面的啊，这是个低俗的男人。那么你们要喝点什么吧？干活不又得他们来吗？那我们先示意我跟 Ruff。 哦，工作人员现在不在呢，这位是 Sam， 杂货店的其中一位员工。我点点头，一个字都不说。这位则是 Ruff， 我儿时玩伴。你当真以为我会端根香肠插上厨签还是给你会怎么样？他从下打量着 Ruff。 失礼了。我倒是以为眼神示意 Ruff 别闹事，一定要晚点再说吧，我们要去的地方可多着。这倒是。去往 Heap 的酒馆路上完全是尴尬跟沉默的相反，那三个男人像亲兄弟一样聊成一团，完全没在意 Ruff、Madoge 跟我。我自己倒是对此很感谢，但医生提到天文学跟议员提起拍摄时，狐狸好像很想加入话题的样子，看得我有点心酸。Heap 酒馆外面有一小团人群聚，这表示店里面人很多。入门后发现我猜的果然没错，以平时晚上而言，酒馆竟然快客满了，全部员工都在场。今晚的桌上摆了白粥巾跟蜡烛，哈脸正在快速接待一群酒客。女服务生们不断端着热腾腾的料理，推着载满闪亮餐盘的餐车在用餐区之间呼呼冲返。难以想象这是我每天睡觉的地方，令我意想不到的是拿着笔记本走来的那个人。晚上好啊先生们。五位吗？六位。他们把他们几个打两个遍，最后停在我这里，脸上带着困惑的表情，好像是盯着我身上的症状。今晚人太多了，我竟然给你们找个位置。我没有预约呢。他再次打量着我们。这样啊，但酒水和用餐的服务是先到先得的。人生啊人生，希望不会给你们造成误解。几位订的是楼上的吗？我就是这个意思。姓氏是放弃。如果是楼上的话，楼上好像就只有房间了呢，我完蛋了耶。我为什么第一句就要这么崩溃，而且还是这种可以大声讲话的这时候啊，靠。
Cynthia 翻着书页，扬起眉头。好的，没问题。房间还有几个小时才能准备好。床边正好有个空桌，那就先过去吧。他这句话想是向他那两位新来的朋友说的。在此之前，能请这位先生进一步说话吗？俊总统监，我无所谓，很快就好。他把我拉进一个员工厕所。你看着好气派哦，他们是黑帮吗？不是，其实我是不知道，至少我自首自不是。明天就有个婚礼。哦，我超爱婚礼的。我是觉得你不会喜欢这一场。每月吸烟室的那一个应该是新郎官吧？一个，等一下 ，Cynthia， 我今晚有几个人预约？表面上说一次四个，我有点站不稳。四个，我到底光是应付一个人都那么难过了，更别提三个人。啊、哦，我不要面对。Ralph 是唯一那个没被预约的，让我稍微觉得有点好笑，但仔细一考虑也不奇怪。真倒霉。是幸运才对吧，一次接待四个，你一晚就赚了四万的钱。新郎也在，他歪头。哦，另外还有一个，我认为他不想参加。那我今晚能接他，当然还是得付我钱。恐怕不太行，我去跟他谈谈看，让他自己决定吧。也只能这样子了。我点头跟他道别，去找俊的习作。我才刚坐下，钢琴声便响起。园女服务生送来一壶水跟几个杯子。真的假的啊？晚餐不能给定位吗？这就是所谓的乡村风情吧。俊吹了声口哨，知道门路的话也是很有魅力的。他瞄了我一眼，根本不去。我说对了吧？他已经被鞭打过了，可怜的孩子都被同化了。出门在外，谁不想尝尝鲜呢？再见，你们在不需要冯尸体给他待在办公室的新课税法案的时候也来试试看。我在城里就已经碰到不少美妙的肉体了。哦，真的臭男生，我可以不要录今天这一集吗？后悔录了。还有遍布更粗的床，也不用在干草堆上面凑合。说我插句话，但我很好奇，里面有谁住过农舍吗？我来一次也好。我没这个荣幸，我附近有个马廊，所以你做过产马粪之类的事。那些都是工人在做的。确实确实，想必各位的手跟婴儿的脸蛋一样光滑吧。然后嗤之以鼻喝着他的水， Jim 和 Nell 才再换个眼神再看向老鼠。那就听听你的故事吧，虽然你想问什么都行。那个南方老在暗马线是做什么的？药剂师。真的假的？我知道你想跟他交流嗑药的心得 Ruby， 但我希望你们能换个话题。南方老做这种职业还真好笑。Ralph 摇晃着酒杯，怎么好笑了？一个由犯罪组成的国家，会有人拿制药相关的生意，很自然吧？那确实，我们能学到的间接处理所有已知物质。多交点像我这样的朋友，你能在哈里逊反毒法通过后，给你在那些南京的朋友们拿点苦科技。Nell 差点把水喷出来，顺势把杯子放到桌上。Ruby 则大笑不止，说到你烫错了吧？我都不知道这种小道报纸还会送来这种荒郊野外。哦，还真会。说出来恐怕你不信，我们本来还有两件报纸，不过有一件被烧掉了，还有电话跟电力呢，不然可要把你们这些城里的人给吓跑了。你都深信丑闻了 Nell， 这才是我认识的那个热血 Nell 吧？看来我是错过了不少啊。 Nell 圆镜的瞪视者又喝了一大口水，两个杯子重放到桌上，发出嘣的声响。当然只是些毫无根据的指控，他们想把我告上法院，却足以能够幸福的谎言都编不出来。俊熙熙熙的叹了口气，经营着的 Nell 却染着一身灰。我知道你会坚持公事公办。 Nell 从口袋里掏出烟斗，细心的装点烟草，含在嘴巴里面后点燃。你听起来很失望啊，我传出一点真丑闻，那这艺人岂不是白当了？所以我才定制法规，而你在跟石头打交道，大男孩。我是没这个荣幸。我们是很清廉的，尤其是每月扎到的时候，对吧？这还用我的问吗？反正你就是这么幻想的。Ralph， 安分点。别这么说嘛，今晚的我也不是一剑弄成罢了。他笑到哭出来的 Ruby 跟脸上岂不是窃笑的镜之意。
随着 Ralph 的举动起势，钢琴声恰如作响，有位我从来没看过的表演者登台演唱歌。他唱得不错，但人群之中自顾的聊者几乎没在听。有在注意台上的观众大多数都只盯着伴舞，他们穿得很少，飘逸的洋装跟衬裙将大腿的层次暴露无遗，那样把身子探向前方。终于来点养眼的了，这个嘛，他们的确是女人，的的确确。猫也探出了身子，怎么 ，Neil， 对我们派对有什么不满吗？对于一个只提供香肠的派对来说，是没什么不满的，你懂我意思吧？每种肉的味道都不同，你懂我的意思吧？生活在这种地方，自然会饥不择食吧？我服役的时候没见过这么多的男人，太夸张了。表演女郎是唯一的寄托的话，钱包再厚的话也撑不了多久。娇小的贵，娇贵的小 Neil， 我们又不是没共享过女孩们。兴致上来了，你心里也不会只想着她一个人吧？你个流氓！随你怎么说，我连一杯都还没喝呢。想来点什么？我看看他们做烈的琴酒好了。Ruby， 你呢？喝的还是差的？想回答哪边都行。就将就对吧？我就一次回答两边，划算的。我去一去就回，透透气。他看起来有点不舒服，你没事吧？少喝点比较好。我也待不下去了，我也去一下，别走太远了。他看向老鼠，你要跟他们一起吗？不必，我待着很舒服。那就好。我怎么都觉得大尾巴后面穿过人群，他们的谈话声逐渐远去。我突然想到一个最适合单身派对的话题了，是什么？宗教信仰。我一路跟着他，直到被一道人墙堵住。我见状拉着他尾巴，好引起他的注意。他惊愕转身，看到我后才松了口气。要去我的房间吗？比较安静。他点头，让我带他上楼。进到房间后，他叹了口气。我刚才看到你跟那个女同事在说话。他开始踱步。他是不是说了你被预约的事啊？我点头。是说了。哎，果然。我就知道。他停下脚步凝视着我。除了你们还有谁啊？还有那两个朋友。我揉搓着后脑袋。还有你。他点头，砰的一声坐到我床上。然后埋子与毛下用猛力抓骚。你好像很憔悴。我拉开抽屉拿出一根烟。那要怎么样才能变好？我点起冰凉的打火机。有时候你这样也挺好的。他摇摇头。对，今晚可不好。这么说的话，明晚也是吧。毕竟是侯礼的婚礼嘛。嗯，又是店里最忙的一天。又是拍照日的，一刻都不能闲事吧？他耸耸肩，你怎么突然在一起这个？我也耸耸肩，你应该算是我的老板吧？你倒下的话，就没人付我薪水了。我爸才是老板 Sam， 我只是副经理。好歹有些决策是你做的，不然我可待不久。他看向镜子，用爪梳着头上的毛发。我们离开这小账号，就再也不用做这些事了。等着瞧吧，所以这些只是暂时性的。是啊，我笑了。怎么啦？没事，摆明就是有事嘛。我只是在想你说的话越来越像我了。这算称赞吗？不算，你真的很会说好听话。说来卖，靠的可不是说好听话，拿一分钱办一分事。谁说我想卖了？你早就这么做了。才没有。你真的想跟下面那几个男生做？他看向下方，有什么好不想的？你既然不认识他们，也不知道他们想做什么，在这个房间里别人要你做什么你都得照做，不然客户可会不开心的。他们又不是我的客户，但你有想从他们身上得到的东西吧？没那么简单呢。这事非常复杂，牵扯到很多有的没的，不是为了爱和快感跟人做，就是在卖。简单明了，
他坐着我的梳妆台，直视镜子。你说的有道理，你懂了吧？他缓缓点头。嗯啊。所以听了这么多，你还想跟他们做吗？他转了转脖子，咬着嘴唇。我必须得做。你能这样子过活吗？他看着我。你是怎么活的？我呵呵一笑。凑合过吧。他也笑了。你知道吗？我已经跟很多人都做过了。为了爱和快感，至少满足了快感，但总是缺乏爱。你有爱过谁吗？我以前很爱 Ralph， 他也以为自己的方式爱着我，他也以自己的方式爱着我。然后呢？我的时候他就外出去求学了。但他不是回来了吗？在12年后。我总监，感觉你们还是挺亲近的。时间可以拉长人与人之间的距离，却拉不到人与人之间的思念。但人总是会随着时间改变，怀着不复从前的抱负，不知不觉就形同陌路。我们想要的生活不同了。你想要什么样的生活？比固定还更刺激一点，比室内演奏更宽阔一点。他看着我无力地笑了。你觉得我是一个好娼妓吗？我觉得你已经是了。这可不是开玩笑。他一拳敲向木桌。新雅城是我人生唯一不会让工作或我家人踏足的事，到头来还是阻挡不了他们。至少现在你能要求别人付钱才能干你。既然你是工作，就不能免费。他叹口气。能给我点时间考虑吗？一切都看你自己。我只想知道今晚会不会在房间看到你。会，这是我的工作。明白了，这就够我斟酌的了。我只有一个要求。是什么？在那之前可以给我一个真心的吻吗？只属于我一个人的。我不知道该说些什么。先不谈生意，他注定会度过一个糟糕的夜晚。但我不想出于同情才亲他，他太残忍了。你真的认为你已经准备好要跟我过一样的生活了吗？光是现在要做的事情都让你那么难受了，你不会后悔吗？我真的不知道，路还没走，没人知道平不平。你好好想想，我的活法是自私的。是要怎么样？我感觉你本质不是个自私的人，这就有问题了。我在意你跟我自不自私有什么关系？因为我可不想让你的慢性死亡负责。你认识我才多久？一个礼拜。泪水映出他的眼泪。所以呢？所以你凭什么觉得我配得上你？我就是这么觉得。听我说，我做过什么想必你也已经知道了。他眼睛睁大，泪水止不住的滑落。你真的想把一个留不住的人放在心上吗？光是现在你就像人不在似的了。这么久以来我都看着你，等着你，现在终于跟你说上话了，你却然一副自己早就不属于这里的样子。明明就站在我面前，我能看见你，碰到你，听到你。要是有人来抓我怎么办？我人笨，做事又马虎，就算不是警长也会有其他人来。我有预感，要是我不离开这座小镇，这里可能会很快成为我的葬身之地。那我们就这么做。谁要做什么？ Jim 带我离开这座小镇的时候，你也一起走。我眨了眨眼。丑话 说在前头，你真想依靠那焦土的帮助？这是唯一能让你看起来不像跑路的方法了，不是吗？或许吧。这么说吧，你今晚不吻我的话，就承认我是我自作多情。痛是会痛，但我保证我撑得住。我的心跳狂跳不止，我不自觉想要抱着他，搂着他的头，抚摸他的耳朵，将他的舌头伸进他的嘴，但我不想害他崩溃。他受到那么多次打击都能一再而再的爬起来，可最后一次会栽在谁手上？不是我，不能是我。如果我决定要吻你，你能当作是惊喜吗？可以。好，但我不保证，我已经不再指望别人的保证了。
那就好。那现在要跟我一起离开这个派对吗？你不是说你会在房间里面接待他们？是会，但会还有好几个小时，又没人付钱，付我钱参加什么鬼单身派对。要的话就得想办法分散他们注意力，才不会发现我们缺席很久。我朋友 Cindy 是转移注意力的专家，我看看能不能安排一下。